Hello, my name's Roger Oates and I'm Principal at Billanook College. And I'm very proud to say that for over 30 years we've welcomed international students into the school. At Billanook College we want our students to be passionate learners. We want them to pursue their personal best. And we're hoping that they do so within an environment of wonderful pastoral care for the individual. Of course we want our students to be successful at school. But most importantly, we want them to be successful when they progress on to the next stage of their education. And so, of course, developing independent learning skills in our students is a real focus here. But we know our students can't do it all by themselves. And that's why at Billanook College, we have a wonderful team of support staff in our international program who work with our children closely to support them as they aim to achieve their goals. I can say to you personally, that at Billanook College we deeply value our international students. We care for their welfare and we care for their academic progress. I look forward to welcoming your child to Billanook College in the future. Hello, my name is Steve Lingard and I'm the Manager of International Students at Billanook College. And I'm joined today by Lin Hong. Lin Hong is our local support officer. 下午好,我是林红,本地支持人员。 和我在一起的这位是国际部的主任 Steve Lingard. It will be our pleasure today to share with you some of the advantages of choosing Billanook College for your child. 很荣幸今天能和你分享为什么比纳鲁克学校是一个理想的选择，它有什么优势呢？ Perhaps the first key point that I'd like to make is that Billanook College is located in Melbourne, a city of approximately 4 million people. 首先,我想说的是比兰纽克学院位于墨尔本,它是澳大利亚东部的一个城市。Melbourne is a city which is consistently ranked as one of the most livable cities in the world. It offers a wonderful, fresh, clean environment and a very safe place to live and study for your child. 墨尔本一直被冠以是最宜居的城市。在墨尔本,这里环境优雅, 空气清新,为你的孩子提供一个非常优良的学习生活环境。Billanook College offers wonderfully modern learning facilities to support our blended learning program, which consists of teacher-led instruction designed to support independent learning programs for our students. In addition to that, we have a range of specialist facilities, which are state-of-the-art to support the learning. 比兰纽克学院有着现代化的教学设施来支持我们的混合式教学，也就是教师主导教学与学生的独立在线学习相结合的教学模式。我们还有一流的专业设施，如戏剧礼堂、学院体育馆和学院的探索中心。At Billanook College, we have a relatively small international program, currently with 55 international students out of a cohort of approximately 780 students. This provides for intensive support of the learning needs of every international student. 在比兰纽克学院,我们的国际项目的规模相对较小。在780名学生当中,我们有55名国际学生,因此我们的团队对于每一位国际生的学习需求 We're extremely proud of the academic success rate of our Year 12 graduates. Each year, in excess of 40% of our Year 12 students achieve grades that place them in the top 20% of all students in Australia. In addition, over 90% of our students achieve university pathways of their first or second choice. 特别自豪给您介绍比兰纽克毕业生取得的学术成就。每年约有40%的比兰纽克毕业生以优异的成绩晋升澳大利亚高中毕业生的前20%的行列，而且90%以上的毕业生都获得了他们心仪的第一、第二志愿的大学录取通知书。 Billanook College offers a really unique curriculum structure consisting of three key elements. These are mastery, discovery, and journey. Mastery involves learning the key knowledge and skills involved in the study of each subject field.
Discovery involves learning about how to learn. And journey involves learning about oneself through both the studies and through co-curricular programs. 在比拉努克学院，我们有着非常特别又严谨有序的课程设计，有三个特色的课程元素，一个是掌握，第二是发现，第三是实践。掌握主要是设计各个学科的知识与技能的学习，发现主要是让学生学习如何去学习，探索到不同的学习模式。实践呢，使学生通过广泛的辅助课程来学习了解自己。The key strength of a Billinor College education for our international students is the fact that we provide enormous support and care. Through the efforts of such staff as Lynn Hong, one of our support officers, who maintain constant bilingual communication with our offshore parents. In addition to Lynn Hong, we have a homestay support officer who will assist with placing your child with a caring Billinor College approved homestay family. 比拉努克学院，在比拉努克学院，我们国际生教育的另一个优势就是我们的团队能够给予学生的关心与帮助。我们有双语支持人员，可以和海外的家长互动，及时交流各种信息。另外还有寄宿家庭官员来为您的孩子安排由学校谨慎挑选的有爱心的寄宿家庭。我有两个孩子在 Billinor 学习，一个是9年级，一个是5年级。那么他们呢在学校学习都非常的快乐，对学校也比较满意。尤其是我这个小儿子，因为他是刚来学习嘛，所以好多的生活上学习上都非常的不太习惯，不太适应。那么学校的老师啊和同学们呢对他都非常的关心和帮助。所以经过这一个学期的学习啊，两个学期的学习嘛，他也基本上适应了这边的生活，非常开心，非常喜欢待在这个学校。G'day, my name's Jason. I started Billinor in year 8 in 2014, and I'm now doing a chemistry degree in the University of Melbourne. During my time at Billinor, I very appreciate the care from the staff members and the support, as well as the environment. 那么接下来呢，我将要从两个方面来介绍一下 Billinor College 的整体概况。第一方面是我们的学习方面。首先呢，我们学校的整体学风都是非常好的。我们无论是老师还是助教团队，他们都非常的耐心，富有责任感，从而学生们不用担心有任何的融入性问题。而且我们学校不仅仅是一个只关注于学习的一个学校，它不仅仅只关注于学生们的学习成绩，它也关注于学生们的全方面发展，小到培养良好的公序良俗，大到你的任何日常生活方面的问题，老师们都会一一的去帮助我们解答，具有针对性的为我们留学生涯以及往后的一个生活的规划能够做出一些指导。好，那么第二个方面呢，我将要介绍的是我们学校的一个课外活动方面。我们学校的课外活动都是非常的具有丰富性的，就比如说我之前就参加过一个非常令我印象深刻的课外活动，那么就是到当地的一个医院去帮助那些当地的人，当地的女性去卖掉一些我们自己手工制作的物品，从而能够筹集资金来为当地的医疗设施提供一些资金，从而减轻他们购买那些昂贵的医疗设施的负担，最终能够促进提高那些女性的治疗水平的一些积极性。所以我认为这些课外活动都是非常有意义的，能够在我们成长的道路上能够促进一个健全我们良好人格品格的一个作用。因此我认为无论是从学习方面，还是课外活动方面，还是小至生活方面，大至我们未来的对未来的整一个期待以及规划方面，我们比拉努克都是非常具有针对性，非常具有帮助性的一个学校。谢谢大家。 Thank you.
Hello, 我是 Billnook 的2015届毕业生 Kate。我在2013年的时候来到澳洲学习。那么我之所以选择 Billnook， 其中最重要的一个原因是因为Billnook 对我们国际学生非常的上心和认真。那么我在之后这三年的高中生活里，我发现他们做的也确实非常好。无论是从学习还是生活上来说，首先从学习上来说的话，就是与填鸭式教育的不同，Billnook 它是注重把那个理论与应用相结合。那么我们是除了基础课之外，我们的课程还囊括了，比如说像天文啊、文学啊、法律啊、会计这种比较学术类的课，然后我们也有一些比较偏轻松一点的课，比如说像摄影、表演跟烹饪西点这样的课，他们就是注重学生的多方面发展。然后我当时个人是比较偏向西点课的，学了高一高二有学了两年，然后就是这些课都是高一跟高二的自选课，可以根据兴趣爱好来选择。然后到了高三的时候就是一个冲刺期，我们会把所有的学习的重心都放在学习上。然后我们是有一个非常强大的师资力量的，就是学校会为我们国际学生专门开设一些额外的辅导课呀，然后就是在放学之后会有那种额外的英语课来让我们上一上，然后补习一下英语。然后再一个就是我们的助教跟我们的国际教务主任，他们会一直实时的跟进我们的学习情况，然后对我们进行一个个人的答疑。然后在这三年的学习过程里面，我也认识到了很多来自不同国家的同学，然后大家相处得非常融洽。然后在那段时间里面，我的那个交流，我的沟通能力也得到了一个特别大的提高。然后还有一点就值得提的是，我们学校是有一个老师是专门负责帮我们选志愿的。那么在我当时高三的时候，我有两个专业是很难选择，我有犹豫，然后也有迷茫。然后那个时候就是帮我们选择专业的那个选择志愿的那个老师，还有我们那个国际教务主任，他们俩就针对我的这两个专业给了我一个很全面的分析，从他们的未来发展还有就业前景都给了我一些建议，然后就对我来说帮助特别大。因为听了他们的建议之后，就是我在之后选志愿的时候就也没有犹豫，然后就选了就是我到现在也不会后悔的专业。所以说就各方面来看的话，就是 Billnook 真的是把我们国际学生放在一个很重心的位置上的。然后从生活上来讲的话，就让我非常骄傲的是，我们 Billnook 是全墨尔本第一所也是唯一一所在校外时间对国际学生开设专车接送服务的。就是说在周五跟周六周日的晚上，我们国际学生从华人区啊，从市中心逛完街回来的时候，会有专车提前在火车站等我们。然后专车的司机都是由我们学校的老师志愿参加，他们会有一个点名册，然后在我们上车的时候会进行一个点名，然后也会把我们一个一个安全的送到家，来保证我们的安全。所以他们在这方面做得非常非常的好。然后再一个就是他们对寄宿家庭有一个非常严格的筛选，每一个寄宿家庭不会超过两个国际学生，这样能够保证我们有一个非常良好的沟通语言环境，然后也让我们更快地适应那个澳洲当地家庭的生活。我高中住的几个寄宿家庭里面，每一个都对我非常好，无论是家庭活动啊，然后澳洲节日啊，他们都会带我去参与，就是让我能够感受到很浓的澳洲当地文化还有家庭的氛围。然后再一个就是在寄宿家庭住的这一段时间，也让我的独立生活能力得到了一个很大的提高。然后我们高中对高一高二的学生，因为高三要备考，所以对高一高二的学生每一年都会有2到3次澳洲境内的旅游。然后我当时去的是霍巴特跟悉尼，就是师生之间相处得非常融洽，就像是家人一样那样子。就老师对我们的帮助不仅是学习上的，他们不仅督促我们学习，然后也会关心我们的心理健康。在我高三备考压力很大的时候，就是那一段时间情绪有一些不稳定，然后我们的助教就发现我的情况了，就带我去我们学校的心理咨询室，
然后进行了一个心理咨询跟情感疏通，然后这个对我帮助非常大，因为在这之后我很快就回到原来很健康的学习生活里面去，然后以至于我后面的备考呀考试都发挥的也很好，就是说他们对我们不仅仅是就是他们不会让我们在备考的时候一个人去承受这些压力，高三的压力，他们会选择帮我们一起去分担和排解这些所有的压力跟烦恼，所以说他们在这一点上就是非常非常关心我们国际学生。就总结来讲的话，我在 Billnook 这三年过得非常非常的充实跟开心，这是我在我目前来到澳洲这么多年里面是很难忘掉的三年。我不仅在这里得到了很精良的教育，而且在这三年里面我收获了一帮朋友，还有我的老师们，就是我现在每一年我都会回来看我的老师，因为这三年我成长了很多，他们给我的帮助也很多，所以说我非常珍惜这三年的高中生活。然后再一个就是选一个好的高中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为我们以后的未来发展还有我们的名校梦奠定了一个基础。而且我们Billnook好山好水好风景，就是在学习压力大之余还可以转头看一看身边的风景，也能得到一个心灵上的释放，所以说 Billnook 是一个不可错过的高校，对，值得选择。 Financial considerations are clearly an important matter for offshore families. You'll find that Billnook College is relatively mid-range for our tuition fees. A private school education, however, will provide a wonderful return on your investment.For further information on Billnook College fees, please feel free to contact your agent or to contact me, the manager of the International Student Program, directly. Thank you. Yeah, 作为学生的家长，我们知道您都会考虑留学费用的问题。在比伦努克学校，我们以合理的价格提供非常优质的教育。私立学校教育对您来说其实是个非常明智的投资。如果您想了解费用的详情，您可以和您的代理和中介联系，或者是直接和项目部主任 Steve Linga 联系。谢谢你。As the manager of international students at Billnook College, I'm supremely confident in the fact that our teaching staff and our support staff will manage to bring out the very best in your child. From the very minute they commence as a student at our college, I'm sure they will develop a really strong sense of belonging. 让我来为您大致介绍一下为您的孩子在比拉努克学院申请学位的流程，它包括三个方面：第一个是入学条件，第二个是申请材料和过程，第三个是接受学校学位录取的过程。入学条件，比拉努克学院接受来自本国和海外的就读小学与中学的申请，从一年级至十二年级。作为一所日校，比拉努克学院只接受13岁以上持有学生签证不需要陪读的国际生，按照法律规定他们可以安置在寄宿家庭生活。年龄低于13岁的留学生必须由父母或者是指定的合法监护人进行陪同，他们需要持有监护签证。所有的中学申请者都必须完成 AEAS 的考试，并将这个测试的成绩放入申请的资料当中，在特殊的情况下，这样的一个要求可以豁免。接下来为您介绍直接进入比兰努克学院就读 AEAS 的最低要求。申请就读79年级的 AEAS 的英语总分50分以上，逻辑思维6分；申请就读10年级 AEAS 英语总分55分以上，逻辑思维6分；申请就读11年级的英语总分60分以上，逻辑思维6分。学院也将根据每个学生的具体情况，在他们进入主流学习之前会推荐一些有益的英语强化课程。申请材料和过程，第一步，您的中介联系比拉努克国际部的主任，来了解在学校是否有您孩子这个年级的学位。也借这个机会，我们对您的孩子作为一个申请的学生有一个大概的了解。接下来您的中介需要通过邮件将所有的申请材料包括 AES 测试的报告单发送给国际部的
秘书 Miss Charlotte Dew， 下面是她的邮箱地址。接下来国际部的主任将通过您的中介安排进行一次网上的面试。这个面试主要是两方面的作用，一方面让主任大概对孩子英语的流利程度有所了解，另外一方面也让孩子有机会可以去了解和问询澳洲教育的风格。接下来国际部的主任会将面试的结果反馈给中介，这也包括针对该学生的最佳入学策略的一个建议。学校希望中介能够和您作为家长就孩子的这个入学策略进行讨论，然后您可以决定是否基于该入学策略考虑接受我们的录取通知。接受学校录取的流程，比勒努克学院将根据以上所有的资料信息来决定签发是有条件的录取还是无条件录取。有条件录取是基于学生已经顺利地完成了由语言中心所提供认可的中学的预备课程。如果有需要，学生需要在澳大利亚进行 AEAS 的测试。无条件的录取就是学生可以直接就读比拉努克学院的主流学习，不需要有任何的语言学习。在您的中介收到了比拉努克学院发出的录取通知信和收费账单之后，父母需要在指定的时间内完成缴费。比拉努克学院在收到付款之后，将会在48小时之内签发入学确认书，并告知澳洲政府该学生即将申请学生签证。接下来我们会将学生的入学确认书的附件发送给您的中介，让他可以帮助您提交学生签证的申请。学校要求中介在学生签证获批之后通知学校。比勒努克学院在获知学生签证获批之后，我们的中文双语支持人员将会在国际部主任的指导下与学生的家长和中介进行联系，并开始计划学生赴澳的各项事宜，包括安排寄宿家庭和机场接机。以上就是所有的申请步骤。您可以看到在我们比勒努克学院留学申请的步骤非常的详细，需要更多详细的信息您可以咨询您的中介。在这里我们也向您承诺，对于所有的申请咨询了解我们会第一时间回复您。